大家都晓得《华严经》上五十三参呢、五十三参是什么？从早晨起床到晚上睡觉，这段期间当中，你所六根所接触的境界就是五十三参，男女老少各行各业。你不必去羡慕善财，哎呀，他遇到那么多善知识，我一个都没遇到。从早到晚，你所见到个个都是善知识，就是你没有觉察到啊！你看到人行善的，这是善知识。立刻想想。他的好处我有没有？我要没有，要跟他学；我要有，很好，保持，不要失掉。看到做恶的人，他是我的老师。回光返照，他做的那些恶有没有？有则改之，没有呢，那后有我从今之后不能犯他的过失。你看，不都是老师吗？不都是佛吗？善财天天遇到，就天天不断境界向上升，一生圆满成佛。我们天天遇到，是天天错过，不知道啊！原来在日常生活当中就是佛法是什么？佛法就是叫我们觉悟的嘛。你悟了就是佛吗？悟了就回头了吗？悟了就离苦得乐。迷了这才受苦啊。知识分子。高等的知识分子。所知当中，执着自己的知识，他不开智慧。他要能够把这个放下，把贪嗔痴慢疑放下，虚心的学习经典。经典里面字字句句是实话了，没有妄语啊。你能接受很好，不能接受可以存疑，但是不是怀疑。为什么？它的道理太深了，我现在程度不够。我现在求觉悟。求理解，怎么个求法呢？以清净心，就读诵经典，一遍一遍的读，不要去想，就像起心论，马明菩萨告诉我们，读经不执着文字相，不执着名字相，不执着心缘相，你用这个方法去读。时间长了，心定了，所以读经就等于持戒一样，一定要真诚恭敬的去读，就好像佛在我的面前，恭恭敬敬去读，读久了，清净心现前，清净心生智慧，豁然就开悟了，就明白了。《华严经》里面跟我们讲宇宙的缘起，华藏世界品，世界成就品，比我们现在科学家讲的圆满了。怎么升起的呢？一念不觉而有无明，一念不觉就在自性里面。
变了一个幻象，这个幻象叫阿赖耶。啊，阿赖耶就变成宇宙，变成自己这个身体。啊，几乎是同时出现。它速度太快了。啊，弥勒菩萨讲这个速度是一弹指320兆的念头。啊，这一弹指已经320兆的念头。每一个念头就是那叫一念。啊，佛法讲一念不觉就是那个一念。啊，这一念里面有物质现象出现，物质是宇宙。有精神现象出现，精神受想行识。无蕴出现了，色受想行识啊，色是物质啊，阿赖耶的这个境界相啊，啊相分呢、啊，啊精神现象呢受想行识，啊阿赖耶的见分转向，这个讲得好，都是从一念不觉，所以一念不觉叫无始无明。啊，无始没开始，你要晓得这个说话用意很深的，没有开始就是假的，不是真的。啊，能现能变的阿赖耶是假的，不是真的。那所变的这个宇宙哪里是真的了？不是真的。你迷了，认为是真的，你觉悟就知道它不是真的。啊，所以觉悟的心清净。一尘不染啊，他没有占有的念头，没有控制的念头啊，没有对立的念头，你说他多自在啊，这就是菩萨应化在设法界。人家是用清净心、平等心、觉心，我们今天上清净、平等、觉，那他过得多幸福、多美满。那觉悟了，觉悟就清净、平等、觉了。那迷了，清净变成污染，啊，平等对变成傲慢。傲慢俱生烦恼啊！那觉变成了糊涂、愚痴啊！你看，啊，觉悟的时候是清净平等觉，迷惑的时候是染污，傲慢、嗔恚、愚痴。这个是宇宙万有的这个根源呢，把根找到了，哦，根不是真的，是假的，啊，这个假从真变现出来的，啊，真是真性，永恒不灭，我们净土宗叫常寂光净土，那是真的，啊，也就是慧能大师开悟的时候说五句话。形容常寂光啊，他清净，永远清净啊，不生不灭啊，具足无量的智慧德相啊，从来没有动摇过，能生万法啊，一念不觉就现万法。了解这些事实真相了，我们心就定了。啊，无论在什么环境里头，你都不会被境界所动摇。啊，那叫真正的幸福。
啊，那么为什么我们做不到？实际上了解不够透彻。啊，这是早年张家大师告诉我的，佛法智难行易呀。啊，你看行凡圣就在一念之间。啊，慧能大师开悟就一刹那了。释迦牟尼佛在菩提树下开悟也是一刹那了。一点都不难的，啊，放下就是啊。但是为什么放不下？没看破。啊，那放不下的人，佛就是用经教帮助他。所以49年讲经说法，是帮助那些放不下的人。那要是一讲就放下了，何必这么麻烦呢？不需要了。啊，宗门的大德，啊，上上根性，一闻千悟，他一下就彻悟了，就是他彻底放下了。为什么放下还要起修呢？啊，还要去学习经教呢？那是为广度众生。啊，你对于经教不通的话，众生根性不等呐，什么样的根性都有啊。你怎么去帮助他？所以这个要涉猎宗教，涉猎教啊，学教是帮助别人，不是帮助自己。帮助自己呢，那在我们不修禅，不修净土，就一句阿弥陀佛就行了，自己就成就了啊。经教帮别人的啊，自利利他了。那我们没有大彻大悟，经教帮助别人的同时帮助自己，啊，帮助自己提升，帮助自己看破，啊，看破才真正放下，啊，所以看不破要在经教上下功夫，啊，看破就不必了。